中国像是坐在一辆失控的列车上，前面是万丈深渊，后面是追兵无数，车厢里的人却还在假装岁月静好。今天咱们就来聊聊，中国正被七头灰犀牛追着跑，房地产要崩盘，地方债炸雷，养老钱发不出，外贸翻车，粮食拉警报，毕业生没着落，这七座大山压下来，中国还能撑多久？老百姓还能熬多久？先说房地产，这可是中国经济的命根子。过去20年，房子是无数家庭的摇钱树，也是地方政府吃饭的提款机。可现在这棵树要倒了。2024年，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，全国商品房销售面积同比下降 19%， 销售额更是暴跌 25%。1、2线城市房价腰斩，3、4线城市直接没人买，贵城遍地开花。恒大、碧桂园这些曾经的地产巨无霸，如今不是破产就是苟延残喘，欠下的债像雪球一样越滚越大，牵连无数银行和老百姓。更惨的是，房地产崩盘不是单纯的数字下跌，而是连锁反应。房子卖不动，开发商还不了贷款，银行坏账率飙升，地方政府的土地财政直接归零。2023年，土地出让收入占地方财政的比例高达 40%， 如今这块肉没了，地方只能干瞪眼。老百姓呢？辛辛苦苦攒半辈子钱买的房，现在成了负资产，房贷还得接着还，卖也卖不掉。有人调侃中国人的财富全绑在房子里，房子一垮，大家就得集体跳楼。这话听着夸张，可谁敢说不是真的？再说地方债，这是个更大的雷。2024年 IMF 估算，中国地方政府债务总额已突破120万亿元，相当于 GDP 的 90% 以上。这是什么概念？全球第2大经济体居然被地方债压得喘不过气。地方政府借钱修路、盖楼、搞形象工程，钱花得爽，可还钱的时候就傻眼了。数据显示，2024年全国有超过一半的省份财政赤字率超过 20%， 有些地方连公务员工资都发不下去。更吓人的是，这120万亿还不包括隐性债务，那些地方政府融资平台欠下的糊涂账。专家估计，真算上这些，债务规模可能直奔150万亿。钱呢？没钱，税收收不上来，土地又卖不动，中央还得硬着头皮救地方，可中央的钱也不是天上掉下来的。这颗炸弹要是爆了，整个经济就得炸个稀巴烂，老百姓的存款还能保得住吗？再看看财政供养人员，这数据能把人吓死。中国有8000万靠财政吃饭的人，包括公务员、事业单位员工、国企职工等等，占全球财政供养人员的 50% 以上。2024年，财政部公开数据里，光是公职人员的工资和福利开支就占全国财政支出的 30%， 每年得掏出111万亿以上。可经济下行，财政收入却在缩水。2024年全年全国财政收入同比下降 6.8%， 这8000万人怎么养？裁员不敢裁，降薪不敢降，一个个都是铁饭碗，可这饭碗里的饭越来越少，最后谁来买单？还不是老百姓的血汗钱。有人说，中国养了全世界一半的公务员，却没养出全世界一半的幸福。这话听着扎心，可看看周围，谁不是在苦哈哈的活着？老年社会来得太快，中国还没准备好。2024年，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，中国65岁以上老年人口已超过 2.1 亿，占总人口的 15%。其中，8000万城镇老人靠退休金过活，1.2亿农村老人靠微薄的农村养老金，每人每月平均才200块。这2亿老人每年需要的养老金总额超过3万亿，可社保基金的窟窿却越来越大。
2023年，中国养老保险基金收支缺口达到5000亿元，未来10年，这个缺口可能翻倍。钱从哪儿来？企业利润被压榨的没剩多少，年轻人交的社保根本不够填这个坑。农村老人还好点，能重点地凑合着活，可城里那些退休工人呢？养老金要是发不下来，他们拿什么吃饭？更别提医疗费了，一场大病就能把一家人拖垮。有人算过账，中国要维持现有养老金水平，至少得每年多掏1万亿，可这钱从哪儿掏？卖地没戏，印钞票又怕通胀，政府只能拖一天算一天。可拖到最后，老人们怎么办？外贸是中国经济的另一根支柱，可现在这根柱子也晃了。2024年，海关总署数据显示，中国出口总额同比下降 8%， 欧美市场对中国商品的需求大幅萎缩。为什么？一是全球经济放缓，二是中美贸易战升级，美国对中国商品加征关税最高达 60%， 欧盟也跟着加码。中国制造业靠低成本打天下，可成本优势没了，订单自然飞了。更惨的是，制造业就业人口怎么办？中国有2亿多制造业工人，占全国就业人口的 25%。外贸一翻车，这些人饭碗不保。2024年，全国城镇调查失业率已攀升至 6.1%， 实际数字可能更高。工厂倒闭，工人下岗，年轻人找不到活，整个社会都弥漫着失业的气息。政府喊着保就业，可喊口号能顶饭吃吗？粮食安全这事儿更扎心。2024年，农业农村部数据显示，中国粮食进口量突破 1.8 亿吨，同比增长 15%， 占全球粮食贸易的 20%。可就算进口这么多，国内粮价还是高得离谱，比国际市场贵 50% 以上。小麦每吨3000元，大米每斤5块，普通人1个月工资买不了几袋米，更别提低收入群体了。2024年，全国有6200万贫困人口，他们连饭都吃不饱。为啥这么贵？一方面是耕地减少，18亿亩红线早就不保；另一方面是化肥、农药、人工成本暴涨，粮食产量上不去，进口又被卡脖子。美国和澳大利亚对中国粮食出口设限，摆明了要掐住命脉。老百姓呢？菜篮子越来越沉，米袋子越来越空，日子过得像嚼蜡。最后说说大学毕业生，这可能是最绝望的一代。2025年，中国高校毕业生人数预计突破1220万，可就业岗位呢？教育部数据，2024年高校毕业生就业率仅为 76%， 剩下近300万年轻人直接毕业即失业。互联网大厂裁员，房地产暴雷，制造业萎缩，能吸纳毕业生的行业几乎全军覆没。更惨的是，考研考公成了唯一出路。2025年公务员考试报名人数超320万，平均录取比例 1.65 分，有的热门岗位竞争比高达1比2200。可就算考上了又怎样？工资低的可怜，还得996。那些考不上的呢？只能送外卖、开网约车，连房租都交不起。有人调侃中国大学生是流水线上的韭菜，毕业就等着被割。这话听着刺耳，可谁敢说不是事实？你说这日子怎么过的？一面是房地产崩盘，经济看着像通货紧缩，钱不敢花；另一面是柴米油盐、医疗教育、养老目的全线涨价，日子像被通胀摁在地上摩擦。2024年 CPI 同比上涨 3.5%， 可实际感受呢？菜市场一颗白菜10块，医院挂个号500起步，墓地1平米比房价还贵。钱不值钱了，老百姓的血汗钱却还得接着掏。这7头灰犀牛，每一头都能踩死一片人，可政府呢？还在那喊稳中向好。
稳什么稳？老百姓的日子早就崩了，房地产就不下了就放手，地方债还不下就甩锅，养老金发不出就拖着，外贸不行就硬撑，粮食不够就涨价，毕业生没活就让他们自己卷，这叫解决办法吗？这叫掩耳盗铃。这7座大山压下来，中国怎么办？政府怎么办？嘴上说以人民为中心，可实际上呢？老百姓被压得喘不过气，2亿老人吃不饱，2亿工人没活干，1100万毕业生没出路，6000万穷人饭都吃不上。财政没钱了就加税，经济不行了就印钞，问题解决不了就捂着，最后还不是老百姓买单？我有时候真想问问中国人到底还能忍多久？都说中国人是全世界最能吃苦的，可这苦吃的有尽头吗？00后不是号称要整顿职场吗？我倒想看看他们能不能给这帮当权者上一课，让他们知道什么叫民不聊生。可我又怕这不过是80后、90后的幻想罢了，毕竟背着房贷养着孩子，谁敢硬气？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。如果你觉得在野讲的有点意思，请帮忙点赞、留言、转发支持一下。咱们下期再见。